Hello，海报时尚的读者朋友们，你们好，我是罗一舟。这一次芬迪的展览有没有什么让你眼睛离不开的作品？有，首先我觉得很契合这次艺术展的主题，且给我很深印象的一款包，就是巴盖特的彝族的2位非遗传承人老师设计出来的艺术作品。他们应用的一些少数民族的经典的元素刺绣、银饰，这样的传统的文化加入到这个艺术品当中。刚才你也说到，芬迪这次邀请了彝族的非遗传承人来合作。那你之前有没有了解过彝族的手工艺？其实呢，因为小时候经常会学习这个少数民族的舞蹈，看到这款艺术品的时候，实际上我是感觉非常亲切的，所以我会对它同样也是印象深刻嘛，并且呢，它是把少数民族的文化呢做了现代化的表达它是让年轻的朋友们都接受且喜欢的那样的一个创作，我觉得很吸引我。生活中觉得最治愈的时刻是什么样的？就收工躺在床上那一刻，躺平的那一刻。躺平了就是最治愈的时候。躺平深呼吸。最近的这个剧里有蹦极的戏份当时什么心情？当时就是挺过瘾的，因为任天真的这个角色的设定他确实是有天赋，然后在大部分的家里人面前呢，又是一个很乖巧的小朋友，但他一定是在这种角色设计上要有反差感，人物的性格特质一定需要这种反差的行为才能够更好的去呈现出来。像蹦极呀、跳伞这种相对来说比较极限的运动都是任天真所喜欢的，也是他应该所喜欢的。那么我觉得那就用任天真的视角来尝试一下，就大胆的站在上了。那天我印象很深刻，那个风还有点大，导演还让我闭上眼睛，我眼睛一闭，又让我把手张开，一张开我整个人在那晃悠。但是我觉得那个也符合任天真当下的感受因为他要去蹦极的那场戏，他在前面有一个设定，就是他经历了自己从医道路上的一个比较大的挫折，他是受到了打击的。那么他想象他所照顾的病人一样，去体会一下那种生与死之间的一念之间的那种感受，所以他选择用这样的方式来去让自己突破。这是个很有趣的。对，他实际上是有一个这样的前因后果，所以在我看来那任天真必须要走出那一步的，必须要站在那个高台子上。他必须要鼓起勇气，闭上双眼，然后把双手张开。现在微博头像用的还是军装照，你在军艺度过的时光应该很难忘吧？非常难忘，而且我觉得在我的一生当中，有6年的时间能够穿上绿色的军装，对于我来说是非常荣幸的。这段宝贵的经历给予我自己非常大的帮助。它在我心中呢是一段不可磨灭的珍贵的记忆每当我回想起来的时候，我觉得它对我的人生起到了最大的最积极的帮助，最正向的作用起到。你有那个时候养成的好习惯一直保持到现在？好习惯那就是起床练早功这事儿。因为小时候就是学习舞蹈专业嘛，在部队里也是早上要先出早操，在这个操场集合，然后集合点名之后呢，我们就会集体的这个带到教室里去练早功所以这个习惯基本上就延续下来了。不管是说舞蹈专业呢，还是表演专业的学习但凡是进入系统的学习，我觉得在这个专业领域方面呢，一定需要经年累月的这样的一个积累才会对自己的能力有真正的巩固以及提升，且也是一个要求自己的标准吧，一个行为准则。早操很早，5点多就差不多吹哨要起来了。小时候在部队的时候